Hello，大家晚安，大家晚安。今天呢，对，哦，今天原本是下午在写那个昨天跟大家说的，就是 Coordinate MLP 那一篇论文介绍，然后写 code 就很多人观看，所以今天下午原本在研究这一篇 Minor，就是这种图片，它用很多个 MLP 去构造。今天原本在研究这篇论文怎么写，然后呢，我又突然想到，好的，先跟大家打招呼，NUBGG 晚安 ，Hello。对，然后我又突然想到，就是好像直播的时候，就是也有观众，我记得是黄建新，就提到他说那个我们之前在写那个 activation 的时候，不是我没有说到就是各种不同的 activation， 比如说高显啊、quadratic 这些，他都有把那个论文再叫出来好了，就这一篇 Beyond Periodicity 这一篇。对，在这个地方，跟我们说到每一个活性化的那个函数，它都有一个可以控制的参数。比如说这个高显就是 a， 然后 quadratic 是 a， 然后什么 super 高显有 a 跟 b 两个参数。那这些参数呢，我之前的直播是说，那我们就手动试几个不同的值。比如说这个高显的 a， 我们就试 0.1 啊、1、10，就是这种一次增加10倍，然后看哪一个数字出来的效果最好，我们就使用那个数字这样子。对，但后来就是我想到，就是也是观众建议的，就是我们可以把这个参数呢，也当做神经网路的一个可以训练的参数加以训练，这样子。也就是说，这个 a 呢，其实我们不需要固定它，我们可以给它一个初始值，比如说我们初始值就给它一个 0.1， 然后把这个东西也变成可以训练的参数，然后丢到神经网路里面。然后在计算 loss 的时候，那个反向传播 back propagation 的时候呢，也一并把这个 a 的值进行更新。那我就想说，那这样子的话，首先呢，我们这个神经网路 ，Hello 玉清清韵，我都不知道中文怎么念，我怎么叫你比较好？玉清云还是鱼？好，然后对，这样子的话，让这个 A 可以进行训练的话，有2个好处。那第一个好处是，就是可能我们初始的值不需要设得太精确，可能最好的是，比如说是 0.05， 那我们设成 0.1， 初始值设成 0.1， 那经过训练的话，它也会慢慢的趋近于那个 0.5 之类的。那这是第一个好处。那第二个好处是，我们每一层都有一个 activation， 对吧？比如说我们在这篇论文是提出4层的那个 MLP， 对，所以每一层会有一个高显，但最后一层是 RGB， 所以那个最后一层是 sigmoid。那除了最后一层之外呢，我们前3层都会各有一个 MLP， 都有一个 activation， 所以总共会有，如果是用高显的话，会有3个静云。好，让你静云。对，就是前3层都会有各有一个高显。那这3个高显呢，它们每一个的 A， 其实我们都可以独立去设置它。我们之前的直播是设成 0.1， 那也就是代表说前3层的那个高显的每一个 A 呢都是 0.1， 而且都是固定的。但是我们如果今天加上可以训练的这个把这个 A 也让它进行训练的话，那这些每3层的这3层的 A 最后出来的值就可以有不一样。比如说第一层的 A 可能最好的 A 是 0.2， 那第2层可能是 0.05， 那第3层可能是 0.4 之类的，就它每一层的那个最佳的 A 可以是不同的值。对，但是如果我们自己手动去设的话，那就非常多个值需要去调整，人类手动应该是没有办法做这么无聊的事情。那你要自己做也是可以，但就是很麻烦。对，
所以我们如果把这个 A 也加到那个可训练的参数里面的话，那这个神经网络可以自动帮我们调整这个东西。对，今天就是教大家如何把这个 A 也当成是一个可训练的参数去加以训练这样子。那我自己的话是已经有写好一部分，我先介绍我写好的那几部分，对，然后跟大家讲一下那个结果是怎样。OK， 好，讲结果之前，我们先看 code 吧。Hello AIS， 你好，谢谢。对，先讲一下我先有更动了几个部分，就这个部分已经跟之前的 code 有一些不一样。OK， 那第一个不一样的地方是在这个 models 里面，就我们说这个 MLP 这个 class 之前呢，我们是在外面。在前面这个地方就是定义说我们需要哪一种 activation， 对，我们是把这一串东西呢放在外面的，原本是这样子的，原本是这样子，那就是说根据我们输入的这个 activation 这个字串呢，我们会选择不同的 activation 的函数，然后我们再在这个定义神经网络的陈述的时候呢，把这些 activation 加进来。OK， 但是这样子做的一个坏处呢，就是如同我们刚才所说的，我们每一层的 activation 都会是同样一个东西。对，为什么呢？因为我如果在外面，比如说定义这个 ACT 这个变数是，比如说是高先 activation 的话，那我在每一层叫到的物件都会是同一个物件。所以即使我把那个它的变数用成可训练，那它训练出来的。虽然那个 A 的值会变动，但每一层的 A 还会是一模一样的，因为所有的 activation 都指向同一个物件。对，那为了不要这样子的事情发生，就是我们要让所有的 activation 的参数都是独立的去进行那个最佳化，所以我们要把这个定义这个函数活性化函数的地方也写在 for 里面，这样子每一层的这个 activation 都会是独立的一个物件。那这样它训练出来的那些 A 才会是独立的。好，那其实改动地方第一个就是这里。那接下来呢，我们要改动之前写的那些 activation 的函数，然后我们要把它的那些参数呢都变成可以训练的。OK， 那原本的状态是这样子啦。原本的状态就是上一次直播的状态。我们是 Hello 罗新勇安安，上一次直播的状态是这样子，对，我们就是在这个 initialization 的地方，把我们初始化的那个，比如说 A， 就把它放进来，然后在 self register parameter 的地方，把 A 的值赋给这个 A， 对，那这样子的意思的话，这个 A 不是 parameter， 那时候好像就直接 self 点 A 等于 A 了，反正这是只是一个那个浮点数，所以就这样子写。对，那这样子写就是我们这个 A 就只是一个固定的数字，那这个 A 就没有办法随着神经网络训练而改变。对，那在 PyTorch 里面要把一个变数也用成可以训练的话，有一个方法叫做 register parameter。对，那这个 register parameter 的意思呢，就是把这个 A 呢设成一个变数，并且这个变数我们可以自由决定它是不是可以训练的。好，那这边的话，它的初始值是前面这个东西，那对，就是我们把那个初始化的值乘以一个 torch 点 1， 就是乘以1。那这是会是一个 torch 的 tensor， 那这个会是这个 A 的初始值。那这个nn 点 parameter 呢，它还可以读取第二个参数。那第二个参数就是这个 A 到底是不是可以训练的。那我们这边可以设定可训练以及不可训练。对，那这边的话，我是使用一个参数，然后来决定它是 true 还是 false。OK。那这样子写之后呢，这个 A 如果我们把这个 trainable 等于 true 丢进来的话，那这个 A 呢之后我们就可以
变成是一个可训练的参数。对对对，你说的那个也是一样的，但就是这两个的差别就是，对，静允说的是就 self 点 a 就等于后面这一串东西，这样子也是可以的。对，但我查到就是说这两个的差别，就是上面这个跟下面这个差别，就是它会不会就是先 check a 存不存在，就是说如果是下面这个写法的话，好像如果你之前已经有 a 的存在，那它下面这一行就不会再执行，这样子，好像是这样子。对，但这两种写法，如果 a 都没有被定义过的话，是等价的。好，对，但我因为已经习惯那个 register buffer 那个写法，所以我这边也是这样子写。好，那我们这个东西的话，我们就可以把这个 trainable 也在那个 option 里面定义。就我又定义了一个hyper parameter 叫做 activation trainable。那这个东西呢，我们可以在训练的时候给它一个 true 或 false。如果是 true 的话，就是我们连那个 a 一起训练；如果是 false 的话，就是 a 都是固定的这样子。好，那在这个模型的更动的地方，其实就有这两个部分。第一个部分是把 activation 的这些函数呢都丢到 for 里面来，这样子它每一层的 activation 才会是不一样的，才可以独立的训练。然后再在这个每个 activation 里面把它的变数呢都变成一个 parameter， 然后丢一个 trainable 的 flag 进去。好，那在 train 里面的话呢，对，这个模型的更改就是刚才那样。那接下来呢，如果只是这样子的话，就是我们没有办法看到那个我们实际的那个，比如说我们丢一个 activation 是 trainable 下去训练，但我们这样子训练出来，其实我们看不到说那个 a 到底有没有在变动，我们只能看到最后图片的结果。那为了我们可以看到说实际上这些 a 跟比如说有 b， 就是那个 super Gaussian 的时候有 b， 那我们想要看到这个实际的 a 它们的变化是怎样的，就是它是否真的有在动，还是它始终都保持比如说初始值的那个1，我们想要知道它到底有没有真正在被训练到。所以这边的话呢，我在这个 training step 的这个函数里面，就是这个是每一步训练，那每一步训练我们原本是只有上面这边嘛，就计算它推论出来的那个颜色，然后跟 ground truth 去进行比较，计算 loss 啊 PSN 啊，我们原本是训练只有这样子而已。对，但如果我们今天想要训练这个 A 的话，那我们可以在每一个训练的步骤的时候，也同时侦测这些 A 是否有在变化。就我们把那个 A 的值呢，也记录到这个 TensorBoard 里面。那这个是我加的新的程式码，就是把每一层，就是 activation 那些层的 activation 那些层的 A 啊 B 都加到那个 TensorBoard 里面。那写法就是很简单啦，这边的话是先找出哪一些层是有 activation 的。那这边的话，我是怎么知道是哪些层的呢？其实就很简单，我可以在这边给大家看一下。这边我就是先叫 Python 出来，然后先把那个 MLP import 进来，然后我们比如说我们就创建一个 MLP， 就是实际的那个神经网路，然后比如说它的 activation 是Gaussian这样子，那这个是 MLP。那还要给它一个 A， 比如说 A 就是1好了。好，那之后我们就可以这样子先看到这个 MLP 它的构造是怎样。对，那我们就看到它里面有一个 module 叫 net， 对，就是我们这边上面定义的这个 self 点 net， 它是一个 sequential。对，那它每一层就是 linear， 然后 activation linear activation 这样子的。所以呢，我们要取得每一个 activation 它的 A 的话，我们就是 MLP 点 net， 然后括号1这样子，就可以取得这一层。
然后括号3就取得这一层，括号5就取得这一层，这样子。对，所以我就是看这个，然后再在我的程式里就 hard code。但这边就是如果你层数有变的话，你这边也要改变。但今天反正我们就是都是固定那个神经网络的结构，就是4层这样子，所以我这边就直接 hard code， 就是懒得再用程式去把它就是叫出来。对，所以这边的话，我就是刚才我们是说，刚才是135层嘛，135层就分别有3个 activation， 那所以的话，我就是把每一层的这个 activation 的 A， 就是刚刚说的 MLP.net， 然后括号 I.A， 然后把它记录到这个 TensorBoard 里面，这样我们就可以侦测说这些 A 它的变动。那如果有下面这边是如果有 B 的话，也把 B 记录起来，这样子。好。那我这边的话，我先跑了一个结果，就直接给大家看一下。我跑了2个，其实就是我们昨天还是前天，反正就是上次跑的有跑这个高 CN activation， 然后那时候我们试的这个 A 是等于 0.1 这样子。那这个是当时的结果，那图片是长这样子啦。好，那我又再试了一个，就是高显 0.1， 然后我底线 T， 这个结果是我让这个 A 也变成 trainable。那这边可以大家看一下这个，我们先看一下这个 training 的 PSNR 跟 validation。那它最后的结果，如果有加上可以训练这个 A 的这个设定的话，那不论是这个 training 还是 validation 都比原本的这个桃红色的线它的分数还要高。对，那我们也可以看一下图片。图片的话可能看不太出来啦。哦，对，在新的实验里面，我把原本的 ground truth 也加进去了，就是左边这一张是 ground truth， 然后右边这一张是训练出来的结果。对，之前的话我只有1张照片，那新的实验呢，我是把2张照片都放出来，这样比较可以比较。对，所以我们这边要比的应该是这一张，就是新的结果的预测结果跟原本的预测结果。那肉眼是看不太出来啦，但如果你仔细看的话，比如说中间这个鼻子的这些毛的部分，看起来是有比右边这个清晰一点。对，好，那这时候它结果是比较好。那我们再看一下我们记录的这些 activation 的变化程度。训练的 task 是图片的重建。我们有一张图片，就是原本是这一张狐狸的图片，然后呢，我们想要训练一个神经网路，就是这个神经网路呢，我是给定它一个像素的坐标，比如说最左上角的这个像素，它的坐标是00，然后想要让这个神经网路在这个输入是00的情况下，输出这个左上角这个像素的坐标。对，那对于所有的图片，就是所有的像素以及每一个像素的颜色，我都让这个神经网路去训练，这样子。对，那训练的资料呢，只有原本的1/4而已，就是我取它的每4个像素取1个像素去进行训练，然后在那个 inference 的时候是整张图片下去做 inference。好，那我们刚刚说，我们来监测一下这个每一个 activation 它的变化程度，就是说原本初始值是 0.1， 就是在这个地方的每一层的初始值都是 0.1， 然后我们看到每一层呢，它其实变化程度不太一样。auto encoder 不算 auto encoder，auto encoder 是一张图片进去，然后你要输出原本那一张图片，但我们这边是不一样的，我们这边是输入那个坐标，就是每一个像素它的坐标，然后输出是那个坐标它的 RGB。对，这个算是就是这个 Coordinate MLP 其中的一个应用。那它其实有一个更广的叫法，叫做什么 Neural Fields。
就有一篇论文是，像有很多篇，反正就是最近就是大家都在研究了，从那个 Nerve 出来之后，大家都在研究这个 neural fields。他的想法就是你输入一个比如说 XYZ 一个3D 的点，或者一个2D 的坐标 XY， 或者甚至1D 的那个什么时间，比如说你音讯的话，你的横轴就是时间，然后你输入这些就是浮点数的东西，然后你要通过一个神经网络，然后你要输出，比如说图片的话就是输出那个像素的 RGB。比如说 3D 的话，你可以输出颜色跟那个密度，像 Nerve 一样，或者是输出那个 SDF 的那个距离的值。那如果是音讯的话，你可以输出比如说那个振幅这样子。那这个东西有一个统称叫做什么 neural fields。对，那 coordinate MLP 呢是解决 就是训练 neural fields 的其中一种那个神经网络的结构。这篇可能有点长，跑得比较久。那我们先看一下，反正这边的话，主要是告诉大家说，这个A 是有真的在训练的，就是它不是一直都固定 0.1， 它是随着训练的进行，它是值会变化的，并且就是每一层最后收敛到的那个结果是不太一样的，比如说。第一层它的结果收敛到的是 0.08， 那第二层是 0.077， 那第三层是 0.02。 所以如果我们就是一律都是给它 0.1 的话，可能结果并不会像最后训练出来的这么好。这也是实验告诉我们的。对，如果就是固定 0.1 的话，那 validation 的那个 score 会比训练这个 activation 参数的时候还要来得低。对，这个东西就是怎么说？一言以蔽之，就是左边这个公式吧。我们要训练一个函数，那它的函数是从一个 r 的 m 次方，一个总共有 m 个 dimension 的实数的领域，然后去把它 mapping 到另外一个具有 n 次方的一个领域。那比如说我们这边的图片复原就是2次方到3次方，那我们输入是坐标是2次方的嘛 ，x 跟 y， 或者是叫 u 跟 v。那输出的话是3次方，因为有 RGB 3个颜色这样。这篇论文我可以贴给你们。好。对，那我这次试了第一个这个高显，那我还有试另外一个就我们说这一篇论文里面有很多quadratic 我也试过了。quadratic 就是我们之前试的是这个花10，就是那个 a 的值设成10这样子。那如果我们把那个10也加以训练的话，那它得到的结果会是桃红色这条曲线。那这个 activation 的结果也是一样，比刚才就是没有训练这个参数的结果还要更好。对，然后它的这个每一个 activation 也都是有正常的在变化，就是从初始的10呢变到最后11点多这样子。对，做成可训练之后 validation loss 也变低了。对，当然我们还没有完全做完实验，因为我只有跑了这2个，所以今天我们就是把昨天反正上一次做过的这5个，反正成功的这5个，我们都把这个 A 跟 B 设成可训练，看看说是否真的每一个 activation 它的参数做成可训练之后都比原来的好。这是我们今天的第一个任务。好，那我们就先来完成这第一个任务吧。好，那我这个Gaussian跟 quadratic 写完了，其他的还没写。对，但其实也没什么难的，就复制贴上，把那个 A 变成 trainable 的地方，把它复制过来，然后在这个参数的地方，这个 initialize
initialization 的地方加一个 trainable 这个 flag 这样子。只要做的事就这样子，那我们就今天一起来做，然后一起来看见证这个训练的结果。这样好，那我们接下来要训练的是这个 multi-quadratic。multi-quadratic 之前是20的时候最好是吧？好，那我们这边的话就把这个multi-quadratic 的20也做成可以训练。multi 名字要怎么叫啊 ？multi-quad 20。我还有加一些其他东西，我怕没有改好，我确认一下，稍等一下。好，这样应该可以。好，那我们 multi-quadratic 我们也试试看它会不会训练出来的结果更好。那我们来看一下，看起来第一个 epoch 是比较好。好，那我们在等待的同时，我们也先把其他的函数都写完，这样也没什么难的，大概1分钟以内可以写完。好奇怪，它每一次这个都会自己打开。就我们把这个 A 啊都变成这样子，然后 trainable 加进来就可以了，所以写起来是很快的。Super Gaussian 我已经写完了，然后这个的话也是就 trainable 等于 true， 然后训练图片训练资料只有一张图片，对，训练资料是一张图片没错，但是它的资料是每一个像素。因为我们刚刚说这个 neural fields 它是2次元对应到3次元，所以它的训练的资料其实是每一个像素是独立的，每一个像素以及它的那个颜色是你的 x 跟 y， 对，所以实际训练资料的那个个数呢是像素的个数。那我这边的话，是图片是256乘以256，然后因为我训练是每4个像素训练1个像素，所以实际的那个训练的资料个数会是128乘以128，就是16384，这么多个像素去进行训练。好，这边的话，这个 explicit scene 之前是失败，所以其实也不用做它，但没关系，我写。好，那我们把这个 trainable 的 flag 也加上来，这样就好了。那感觉有点像在做超采样。对，这个手法有一个扩张，有一个扩充也是超采样，叫做 leaf， 应该也有其他的啦，但我知道有一个方法叫做 leaf， 反正它也是把那个 x、y， 然后去进行一个 mapping 到那个原本像素的颜色。然后它进行超采样的时候，它就把这个超采样的那个坐标跟原本的这些坐标去进行把线性内插这样子，然后就可以得到很好的效果。这个是超采样没错，是原本左边这一张图片，然后把它做 upsampling 之后 super resolution 就变成右边这样子。下面这个也是一样，就是原本比较小，然后你可以无限放大，无限放大，结果是最右边这样。如果是原本的什么 bilinear， 那结果是很模糊。但用它的方法之后，就不管你怎么放大，那结果都是很好的。对对对，原本32乘32，所以可以变640乘以640。也是用 neural fields 的想法去进行训练的。
有点懂 neural fields 概念了。其实最中心的概念就是训练一个神经网络，它可以就是把一个 m 次元的实数的那个空间对应到 n 次元，然后你在这边因为所有东西都是连续的，所以你可以进行比较平稳的那个差值。当然，你这个神经网络必须要具备这样子的条件。对，这跟什么平常那个 CNN 啊，它是不一样的，因为 CNN 它是每一个像素它都是离散的，就是整数的坐标，那它没有办法取得像素跟像素之间的那个东西。好，说到这里，我们看一下哦。Multi-quadratic 把那个 A 进行训练之后，它得到的结果看起来也是比原本的好。然后呢，它的这些A 也是有在变化的，就是从原本的初始值20，然后有上升。当然，这个倾向我们应该是没有办法事前知道的。对，等一下呢，我们会再做另外一批实验。那我们先把这个所有的这个 activation 我们都先试试看，就是把这个 A 跟 B 做成可训练之后，会不会比原来的好？我写下来好了啊。我把它写下来。我们今天直播前有想到3个今天要做的实验。我把它写在一个地方。这是昨天的，有点久。啊，这个快训练完了啊，好，它跑出来了。好，那等一下，这个实验跑完了，所以我们先看一下。Hello S， 晚安。明天见，先晚安了。我们先看一下这个刚才训练的结果。对，就是这个训练出来的 A 啊，它都有在变化，这个是正常的。然后再看一下它的 training 跟 validation 的 PSNR。OK。那原本的是蓝色的，然后新训练的是绿色的，所以我们这边也可以看到，就是新训练的结果都比原本的好，就不管是 training 还是 validation。然后再看这个图片的话，有时候要重整一下。对，看起来也是，就是中间这个毛的部分，它是比原本的细节再多一点这样子，当然是肉眼可能看的没有那么明显，对，但是分数的话是比较高。OK， 好，那这个 multi-quadratic 也可以，所以我们看到目前为止这个 Gaussian quadratic 跟 multi-quadratic， 它如果 A 进行训练的话，结果都是比较好的。好，那我们再来训练下一个 Laplacian， 那看一下哦。Laplacian 原本是 0.1， 那我们再把它改成 0.1， 然后可以训练。OK。如果你今天不是让它可以训练的话，你可能要用什么 grid search， 然后每一层你都设好几个 0.1 啊、11，然后 0.01， 要设很多个这样子的参数，然后去跑 grid search， 这样让它找出最好的，这样就很慢。但如果今天你把这个东西用成可训练的话，那就一次就解决。哇，这2个都是这个颜色，为什么？2个都是灰色。完了，但它的名字有不一样，就是大家可以看这个 name 的地方，上面现在训练结果比较好的是
有训练的那个结果。好，那我们等它的同时呢，我们把今天要做的3个实验，就是我在直播前想到的3个实验写下来。那第一个是 OK， 第一个是看各种哇，完了，就这个笔上面有一些按钮，有时候我按到它就会发生一些奇怪的事情。看各种 activation， 怎么说？是否可训练后都有较佳结果？对，这是我们第一个要做的实验，也是我们现在正在做的。那第二个呢，我们是想看，对，有一个还就是非常想知道的，就是我有在那个影片的介绍栏里面说，就是我在读这篇论文的时候，觉得一个就是第一次读，然后之前直播也是这么想的，就是我在读的时候就觉得，哎，这边明明有这个参数 a， 为什么它论文里面完全没有提到 a 是多少？那我要怎么设？我难道只能就是随便猜0啊，不是0 0.1啊1 10这样子一个一个猜吗？那这是我当时读的时候最大的疑问。那如果今天我们可以训练了，那是不是代表说我一开始不管设多少都可以？是这样子吗？因为可以训练，如果假设我们今天训练，可能它最好的值，比如说是0.1，那如果我今天初始化是1，那如果我们把这个值让它可以训练的话，是否它最后会收敛到0.1？是否会这样子有这么好的事情？对，这是我第二个想要知道的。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那论文里面没有写，那反而还可以理解，因为它的意思就是说，不管你设多少，反正最后一定会收敛到好的地方。对，但是这个我们还不知道，也是今天我们想要实验做的东西，就是说看这个 initialization， 就是这个 a 的值的初始值啊，又按到按钮了，对最终结果的影响。对，比如说这个，等一下我们做实验的时候再说好了。先把那个想法写下来，就是因为论文里面完全没有提到 a 的值是多少，所以是否不管设多少都是可以呢？这是我们抱持的一个疑问。对，想试试各种不同 initialization， 但其实也很奇怪啊，如果是这样子的话，那论文里面应该也要写这个 a 是 trainable， 但他论文里面完全没有写。他就是对于这个 A 完全没有任何琢磨，就直接啪给我们看一张图，就是这样子哦，高显，结果是这样。那他也完全没有说这个设定是怎样，那个 A 是多少都没有写，就只有图片而已，就很奇怪。好，那我们还有最后一个想要做的实验，说明之前我们先看一下训练结果哦。哦，这一次训练结果也是一样，是始终都在原本的曲线的上方。我们看这个 PSNR，loss 也是一样啦。loss 的话就是始终在原本曲线的下方，也就是 loss 比较低的部分。PSNR 是始终在比较高的部分。我们再慢慢等它跑完，因为我们现在就一张图片大小比较小，所以它跑得比较快。好，
7、8、9、10，好，跑完了。我来看一下最终结果。好，最终结果的话，新的训练结果是 26.13。我看下面这个地方的那个 value 啦，它是 26.13，对比原本的 25.9， 只高了 0.2 这样子。然后它的这些 A 呀也每一层都有在变化，而且最后收敛到的值也是不太相同。好，那它的结果的话是这一张 ground truth 是这里，然后新训练的结果的预测是这一张，然后最右边是原本的预测结果。那这边的话也是一样，就是可以看得出来毛的地方还是比原本的精细一点点这样。OK， 所以这个 Laplacian 呢也得到的结果是比较好的。好，那我们是最后一个，也就是我们的 Super Gaussian， 应该剩这个了吧？我再确认一下哦。刚才那里，对，我们只剩这个 Super Gaussian 了。我们试试看，它是否结果也会比原本的好。Super Gaussian 原本是 0.1 跟 b 等于2，那我们就试这两个。先给大家看原本的结果。对，我也是觉得看起来有比较锐利。原本的结果是这样子，原本的 Super Gaussian。好，那我们再新训练一个，然后这一次呢，把 A 跟 B 都做这个最佳化。OK， 那训练开始，我们也稍微等一下。好，那第一个 epoch 训练完，然后这个 A 跟 B 都有各自在变化，所以有代表我们正常那个梯度有正常，就是反向传播到这个每一层的 A 跟 B 里面，这样是正确的。好，这个颜色也是一样，等一下也是要看名字，不过哦，对，新训练的我们又看，在前面几个 epoch 它已经感觉收敛的比原本的还要快了。那接下来我们就是看它最后的结果是否会比原本的好。好，然后对这边的话，最后一个实验，刚刚说到我想要做3个实验，那最后一个实验我想要做的是什么呢？我们先把原本那个高线叫出来看一下。对，原本的这个高线，就例如这个好了。比如说我们进行训练之后呢，它每一层的这个 A 呢是变化是不太一样，但是我在看到这张图的时候，总觉得就是感觉这些 A 都还没有收敛，对吧？就比如说这个第一层的 A， 感觉它应该会再慢慢往下跑，然后这个第二层感觉会再慢慢往上跑，就是感觉还没有收敛。图片是看起来已经收敛了啦，收敛的可能还会再更好，但是感觉这个 A 啊还没有收敛到一个值，所以在想说，原本对，就是说我们训练的时候，我们现在是每一个参数的学习率。就是那个 learning rate 是一样的，就是包含那个神经网络的参数以及这个 activation 里面的 A 跟 B， 它的那个学习率都是一样的。我们预设是这个10的负4次方。对，那我在想说，我能不能就是比如说我 A 让它一开始学习率高一点，那看它会不会收敛的比较快。那如果这个学习率太高的话，说不定会发散。那我们就是试试看，在发散的时候，比如说我们加一个之前也有提过的那个叫什么 scheduler learning rate scheduler， 就是我们一开始让它训练的快一点，然后之后让它慢慢的学习力衰减，这样子看会不会效果又更好。但这只是一个可以说是没有什么理论基础，但我觉得就是观察出来是这样子，就观察出来它还没收敛，所以我会想尝试说
这个 activation 我让它的学习率高一点，然后看它会不会就是学习结束的时候达到一个收敛的效果。那这个部分写起来的话会稍微复杂一点，那我这边已经写好了，我就直接跟大家讲说，在这个 PyTorch Lightning 里面可以怎么写。对，那 PyTorch Lightning 里面呢，在控制这个 Optimizer 的地方是叫这个 Configure Optimizer。那我们原本的话，就是原本的状态，这是我已经稍微改过的状态。原本的状态是我们只需要一个叫Optimizer 的东西，那它会取得我 MLP 里面所有的 parameter 这样子，然后我再把这个 Optimizer return 就好。原本只需要做这么简单的一件事情，工人智慧，就是观察出来的结果。对，原本只需要做这样子的一件事情，但是这样子的话是代表说所有的参数它的学习率都是一致的，都是原本设定的这个值。对，但我刚才说的想法是我想要把那个 activation 的 A 的学习率调成跟其他参数不一样。那要做这件事情呢，我们就首先需要把那些学习率要设成不一样的那些参数先找出来是哪些。对，那我这边一样是先 hard code 出来，就是我们刚才说是第一层的 A 跟 B， 然后第三层、第五层的。对，所以这些层呢是我们学习率要跟其他设成不一样的层数。那接下来呢，我们就可以利用这种方法，这边要解释的话比较复杂一点啦，就是这个 MLP 点 named parameter 它会回传就是名字跟 parameter。对，所以我们就是看这个名字是否那个层的名字是否有在这里面，如果有的话，那个参数就会是这个 activation 的参数，那如果没有的话，就会是其他那个神经网络的参数。OK， 那有了这些，我们应该说把这个 activation 的参数跟其他神经网络的参数分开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分别对这两个参数定义两个不同的 optimizer。对，这个 net optimizer 呢，就是负责更新那个神经网络除了 activation 地方的其他参数的 optimizer。那这时候的 learning rate 我们把它设成一个值，那 activation 那边的 optimizer 的 learning rate 我又把它设成另外一个值。那这两个值呢，我可以从这个 option 里面去设定。OK， 那主要就是这样子。那我们在回传的时候，这个 PyTorch Lightning 呢，它可以回传多个 optimizer， 那你就是回传一个 list 这样子。好，那所以我们等一下第三个实验呢，会是尝试，对对对，你说的是对的，尝试，哇，爆炸，用不同的 learning rate。静允说的也是对的，就是如果你只是要用不同的 learning rate 的话，也可以不需要这样子写，你可以用同一个 optimizer， 就是比如说 optimizer 等于 Adam， 然后这边的话你给它一个 list 里面有包含这个 param， 还是 params 忘记了 params， 然后冒号，然后activation params， 然后 learning rate 你把它设成另外一个 learning rate 这样子。对对对。然后呢，反正这边就可以定义不同的 parameter group， 你就可以用同一个 Adam 实现。对，但今天的话，我等一下可能会想要用到这个 scheduler。所以我是把这两个 parameter 分开，这样我 scheduler 就可以分别对两个 optimizer
设置不同的 schedule 了这样子。但是靖宇说的也是对的，我们如果只是要把不同的那个层的 learning rate 分开的话，我们也可以只写一个 add。好，那我们先来看一下刚才做出来的最后的这个 super Gaussian 的结果。OK， 那这边的话是 A 跟 B 它的结果都看起来，都有在都有在做一些奇怪的变化。那最后的分数一下啊，分数我们看一下两个还是一样颜色，但比如说我们看 validation。OK， 那上面那一个分数比较高的是我们有训练这个 activation 的参数的结果。对，我们看一下图片，图片的话看起来也是有稍微尖锐一点，但其实原本就已经还不错了，但是再让这个 A 跟 B 经过训练的话，又可以得到稍好一点的结果。对，那 qualitative 的结果也是一样，就是训练之后我们可以得到 26.18， 对比之前只有 25.75 这样子。好，所以呢，我们第一个实验其实我们已经可以得到结论了，就是我们试了5种 activation， 那这5种呢，就是这里的Gaussian Quadratic、Multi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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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5种，那他们如果把那个参数都进行训练之后呢，都结果会比原来的好，所以我们这边打一个圈圈。这个算是我们怎么说？算是一个比较可以理解的结果，比较合理的，就是比起固定，我们让它训练会得到比较好的结果，而且这样子在我们调参的过程中也少去一些麻烦。原本的 PSNR 有下降，原本的 PSNR 你说这边吗？哦，你说下面的这个？哦，对，这个是有些许的 overfitting 啊，但是应该还好。后来这个也是先上升，然后再下降，再上升。好，那我们第一个实验结果就先到这里，就是每一个结果都比较好。那我们接下来我们做一下第二个实验，就是看 initialization 跟最终结果的影响是怎样。比如说，我们就以这个Gaussian来做好了，就是我们说，如果是 0.1， 如果初始值设在 0.1 的话，那最后得到的结果会比原本的好，然后是长这样子。那我想试试看说，如果我今天设成其他的值，把这个 0.1 设成其他的值，那最后得到的结果会差不多吗？还是其实初始值也是影响很大的？好，那要这么做的话，我们就比如说，我们先设一个不要差太多的好了，比如说就 0.2， 但这样感觉也没有差太多。比如说我们设成1好了，我们设成1看看，就是初始值设为1，然后去进行训练，看它最终的结果会是长怎么样子。可能最后收敛到的每一层的 A 会不一样，但如果这个 validation 的 PSNR 差不多的话，那还是可以接受的。主要还是看这个结果，而不是每一层的 A。好 ，Hello Abby 安安，我们再继续做新的实验。今天这个我也觉得蛮有趣的，我们把之前那个 Coordinate MLP 里面每一层的这个 activation 它的参数呢，之前都是固定，现在我们把它做可以训练。那可以训练之后，我们刚才做完的第一个实验是每一个 activation 我们把它的参数变成可训练之后呢，结果都比固定还要来得好。Hello 陈欣安安，好，那我们这里的新的实验又开始了。但一开始的结果好像就不太好。那一开始的 PSNR 就蛮低的。
好吧，这个应该是不太行了，就是但它慢慢又往上升了，我们再稍等一下，看它最后的结果好了。所以我们这边原本最好的值可能是在 0.1 附近，但我们初始化把它设在1，就是整整差了10倍。我们看它能不能就是收敛到跟 0.1 一样好的位置。它一开始是蛮低的，但它还有后来居上的潜力。哦，对，那这边顺便说一下一个小技巧，也不算小技巧，反正一个新的东西，就是之前的实验呢，我是只有放1张图嘛。那现在的实验我是放了2张图，一张是 ground truth， 一张是预测的结果。那这个东西我是怎么把它放到 TensorBoard 里面的呢？其实也不难，就是我把在这个 validation epoch end 里面的时候，我把 ground truth 跟 prediction 都做出来，然后把这2个东西 stack 在一起。那所以这个 stack 完之后的那个图片的大小就会是2乘3乘上 h 乘 w。那这样子的大小呢，我可以用一个叫做 add images 的一个函数，把它放到 TensorBoard 上面。那结果就是这样子。那如果你今天有很多张图片呢？今天是2张图片，所以可能还比较简单，你可以直接用 torch 点 stack。那如果今天你是10张图片怎么办？你想要做成一个2乘5。如果你今天是10张图片，你想要做成一个2乘5的2乘5的图片的话，那你要怎么做？那这时候我介绍一个好用的方法，在这个 Torch Vision 里面有一个叫 Make Grid 的一个函数。那这个 Make Grid 呢，你可以就一次 pass 进去很多张图片，比如说10张图片呢，你就 pass 进去10张图片的这个 list， 然后呢，你可以指定你要几乘几，比如说你可以指定要5乘2或者2乘5，那你就用这个 n row 去指定要几行这样子。那用了这个方法之后呢，你再把这个方法得到的那个 image 丢到这个地方来，这样子的话就可以做出你想要的那个配置。对，今天的话是因为只有2张图片，所以直接 stack 就好。那如果有更多张的话，你就可以用这个 Torch Vision 里面的这个 Make Grid 的方法，把它做成就是 A 乘 B 的那个格式。好，那我们看一下刚才那个，真的有冲上来虽然跟原本的还是差了不少。我们看一下它收敛的值，感觉它收敛的值跟等于 0.1 的时候差蛮多的，但重点其实还是看这个啦。因为我觉得这些感觉就像是，比如说你要一个什么 a 加 b 加 c 等于3好了，你可以是 a 等于1 b 等于1 c 等于1，那你也可以是 a 等于2 b 等于1 c 等于0，就有很多种组合，那你最后的结果都是3。我感觉这个东西就是像那样子，就是不管你最后的这个每一层的 activation 是多少，只要你最后的结果好，那就好了。但是这个看起来并没有像结果并没有像等于 0.1 的时候那样好，但我感觉会不会训练再久一点就可以啊？但好像也不是看它的图片感觉不行。看它的图片，感觉就收敛到了一个奇怪的 local minimum 了，就是它出现了一些奇怪的特效。
所以我感觉初始值可能还是有一些影响，但这个影响有多大呢？就是我们刚才是一次直接设成1，可能跟那个最佳的 0.1 差了太多。比如说我们设 0.5 呢，就是可能有一个 range， 就是你超过那个 range 之后，你就没有办法收敛到好的地方。那如果在那个 range 里面还是可以的，我们试试看哦。用第一次 hidden feature 的标准差当做初始值。第一次 hidden feature 的标准差当做初始值。哦，你说那一层的标准差吗？好，说这一层吗？就是一开始进来是2，然后连到256这一层的 weight 的标准差。哦，那如果是那样子的话，那可能1的话就已经差太多了，会是这样吗？对，还没过 activation 的时候。但那个的话，应该每一次就差不多吧。就是虽然有一些随机性，但是它这个的 initialization 应该是就是有一个固定的方法，所以每次出来的值应该就差不多咯。我想一下哦。所以是要先在这里计算它的标准差，然后把它丢到这里面来。那我们也不用在这里设定了，你可以试试看啊。这个的标准差要怎么弄出来啊？L 等于这个东西，然后但是但是定义这个 activation 是在定义这个层的前面。或者我就要写2次，先在前面定义一层，先在前面定义那个层。等一下哦，我试用你的想法看看，好像不太方便，没关系，我们写一下看看。这个的话是这个嘛 ？Layer 是这个，然后我们在这边计算它的这个东西是这样算出，是这样算的吗？有点忘了。可以用刚才的再试一次，因为我基本上不会去取得它的标准差，所以写法我不太记得了。试试看哦，这个的 weight 的标准差，但是它有很多个 dimension。是直接所有的数字当做一个一维阵列吗？还是还是这个 A 其实也可以？对耶。就是如果这样子写的话，因为这个就不是一个实数，它是一个，比如说有256个次元的数字，那这个的话也是，就是你取那个轴的话会是256个次元，
但我们 activation 也可以对每一个次元独立去取得它的 A， 就是每一个次元有一个独立的 A， 所以总共你会有256个，就是每一层就有256个 A， 这样子也不是不行，但感觉就有点太多。如果我们就取所有的呢？对啊，如果我们就取所有的，所有的数字当做一个值，所有的数字当做一个值，我们试试看会怎样。这样子的话是只有一个值。你是怎么取得 data？ 是这样子吗？是直接点 item 吗？那也不用这个了，就直接点 item。然后下面这个也是一样。然后我们在这个 activation 的时候 ，A 就等于这个东西。这样子的话是所有层，就是所有全连接层的所有 weight， 我们把它想象成是一个单次元的一个向量，然后我们对它取标准差。你这样子也可以试试看。然后这样子的话，就是这里就是 L， 好 L。最后一层它是 sigmoid， 所以我们不用改。那这边就可以合并为这样子。If i 小于这个的话 ，layer 就加等于这个。好，那这样子的话，我们就是不需要自己手动控制初始的 A。那我们比如说我们这个叫做 STD 好了，像这个的那个初始的 A 就是由神经网络的初始值来控制。那我们看一下这样子的结果，对，layers 没有，哦，这边要加一个 layers 等于0。好，我们试试看这样子，在这里，这样我们一样可以从那个 TensorBoard 里面知道说初始的 A 是多少。Optimizer got an empty parameter list。为什么？为什么这样就没有办法训练了？再设回去一次看看哦。哪里写错了吗？改一改之后，哪里错了就跑不出来了。等等 ，activation。哦 ，activation， 等一下，现在想先知道哪里错了，这个跑不了。再试一次哦。
改到有 bug 了，对。为什么只剩下一个啊？不是有把它加进来吗？为什么只剩下？啊，不对啊，我这怎么写在这里？我要写在外面啊！这样每一次都从0开始加，写错了，写在外面才对。刚刚每一次 for 进来，它每一次就变空的，笑死！这样子才对。好，好，但结果好像不太好。结果它在这个地方徘徊。然后我们看一下它的初始值是多少。它的初始值啊，我写错了啦，写错了 ，sorry， 我刚才把那个改回去了。我忘记把那个 a 再加回来 ，a 要加回来。好，再一次。刚才不小心又回到 a 等于1的状态。好，这一次是根据那个神经网络的初始值，我们把那个 a 的初始值用成它的 std。好，那 std 大概在 0.4 左右 ，0.04。第一层是 0.4， 第二层 0.04， 第三层是 0.04。哦，对啊，会跟乘数有关。就我们看一下这个状态，它有没有办法收敛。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感觉可以如果这个状态可以收敛的话，我们刚刚等于1的时候已经爆掉，我们就不要看。如果是以那个 std 来做的话，感觉有收敛的机会哦。我是说这个分数 DSNR 可能会至少跟之前一样好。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我会想再试试看同样的方法套用在其他的上面，就是什么 quadratic 啊、multi 这些，我们 A 都用这个值试试看。这样子会有用吗？要说这样子会比较好吗？然后刚才那个值的话，看这个曲线，感觉跟就是没有训练的话差不多。其实原本想说用第一次的来初始化。第一次 forward 的来初始化。你说 x 进去之后，但那样可以吗？那样也可以。在这边先过一次第一层，但那样写起来比较麻烦，因为我要把这一层独立叫出来，在这里写一次。但是就是说这样子写法，这样子实验结果感觉跟没有训练 T 没有训练 A 的结果差不多就是说没有比较好，训练 training 的是比较好。
training 是比较好，但 validation 好像差不多。我们看一下图片，图片看起来也差不多。图片看起来就是差不多，还是看一下分数，分数好像比较低一点。看起来是还好。validation 感觉有一些比较低。那这样是什么意思啊？但就是说，如果你想要更好的结果的话，还是要自己手动试的意思吗？对啊，感觉还是蛮吃初始化，我也有这样子的感觉，就你没办法用神经网络的一些数字直接去得到最好的初始最好的初始的值。好吧，那我们这个实验先打一个三角形。就是说，初始化影响还是影响蛮大。也就是说，论文里面没有写这个 A 应该要设多少，其实是不行的。对啊，因为明明 initialization 就很重要，他又没写那个初始值要设多少。那即使你把它用成 trainable， 还是没有办法收敛到更好的值。可以去客诉作者，我有试着找看看怎么联系作者。我查了他的 GitHub， 感觉他没有在用，一年4-5次 commit， 笑死 contribution 啊，就那个绿色超少的，所以我感觉寄信他也不太会回。如果是那一种每天泡在 GitHub 的，我觉得还比较有希望。就像我其实也是，就是有一些我就不太会去理了。虽然我有很多放在 GitHub 上面，但有些 issue 我就懒得去做，因为要花时间去看，真的很麻烦。好吧，那我们最后试试看这个 activation 用不同的 learning rate， 比如说刚才试的这个Gaussian 1，如果蛮正常的，有些教授，但他不是教授啊，他是学生。这篇有2个作者，这个人是学生啊，Simon 这是教授，我是查前面这一个人的，但他就很少那个 contribution。好长哦，好，拉回来了。好，那我最后是这个最后一个实验，我们把刚才的那个Gaussian，然后初始值是1的这一个，然后把它的学习率用高一点，我们看它能不能收敛的比较快一点。我们那个 code 已经写好了，我们只需要在这里加一行，就是 learning rate 设置的地方。我们刚刚说，原本的 learning rate 是10的负4次方，那我现在把这个 activation 的 learning rate 设成正常的10倍，也是10的3次方，看一下它结果会是怎样。好 ，Go 啊，等一下，名字用成一样的了。这边我再加一个 learning rate 11-3这样子。好，
那刚才的结果呢是这个，先把其他的原本的留着好了，等于1的也留着好了。就是现在新的是这一条水蓝色的线，大家可以看到它训练的速度，就是下降的速度又比刚才更快，因为它的学习率提高了。我们看一下它会不会训练到收敛到比较好的值。看起来有你看刚才是蓝色这一条，下面这一条慢慢的上升，现在是一开始虽然比较低，但它上升的很快。看一下图片，但图片的话看起来还是模模糊糊其他的一开始就好像已经没有一开始，但我记得其他一开始就蛮清晰的，这个一开始就糊糊的。会不会还是没有办法虽然说这个训练的比较快了一点，就是说上升的比较快了一点，但看图来说，感觉还是，但它有在慢慢变好，我们还是期待一下好了，期待一下看它会不会收敛到跟之前一样好，或更好一点。看 training 是有超过嘞。training 是有超过原本的，这边的话它好像是收敛的，这个第2层的 A， 第1层跟最后1层感觉还没。感觉它跟原本的这个重合嘞，我们再慢慢等吧。对，然后刚才有说到那个 scheduler， 就是我想说，如果学习率设得太高，如果它不收敛的话，我们可以试着加入 scheduler。scheduler 的写法就是从那个 Torch Optim 里面 import 这个 learning rate scheduler， 然后是用，比如说我们用 cosine 的话就是这样子写，然后我们每一个可以用不同的 scheduler， 比如说 activation， 我们就用这样子，然后 Emax 是这样子，然后 eta mean 最小的学习率，我们把它设成这个除以100，这样影响不大。我们看一下结果。这个是 activation 的 scheduler， 记得这个也是要回传2个 scheduler， 有没有一个叫 constant scheduler？PyTorch， 感觉不会有这种东西，有constant decays the learning rate， 我当然是还是会 decay 啊，但我把 factor 设成1就可以了，是吧？还是第一次用这个，我看一下，我怕写错。number of scheduler， then step the number of steps。我是感觉只要把 factor 设成1，应该就没事。我们可以试试看，我把原本的那个 net 的 scheduler 设成 constant。PyTorch Lightning， 如果你有2个 scheduler， 你有2个 optimizer， 你就要各给一个 scheduler， 我记得是这样子。
所以我这边也要有一个 net scheduler 等于 constant， 然后 factor 等于1，应该设成 factor 等于1就可以了，不能一个设成 none 吗？我不知道哎，因为我看的时候是，我们来查一下哦。PyTorch Lightning Multiple Optimizer Using multiple optimizers. 这有写吗？看一下 multiple。哦有 ，in case of那他有写，哦，可以耶，等一下，哦，可以耶 ，two optimizers, one scheduler for Adam only， 这个写法，来看一下，我也是第一次看，2个 optimizer， 但只有一个，那只要一个 list 这样子就可以了，是吗？那照他那样写法，应该是这样子就可以。好，我们也可以把那个 learning rate 把它 log 出来，这样看有没有错。get learning rate 的方法我一直都没有记起来，因为我都复制贴上我的 code， 所以完全都没有背怎么写，就是这样子。get learning rate， 那我这边要用 self 把它取出，复制贴上加1，对啊。我们只要会写那个构造就好，剩下一些比较没什么可以研究的东西，我们都是复制贴上。在 training step 的时候呢，我们把这个 learning rate 把它log 出来 ，activation， 我们把2个都 log 出来，反正就一个是会是常数，一个是那个 cosine 这样子，应该啦。好，我们先看一下刚才的结果。Hello， 冻冰味豆皮乌龙，你好，在做深度学习。完了，它最后掉下去了，而且最后非常的不稳定。就是这个海主资工系，对，资工系的，你看最后这个地方非常不稳定，而且还下降。你看一下图片的结果是，看起来还可以，有震荡，对，所以我感觉说，如果我们加一个那个呢，加一个 scheduler， 就是让它一开始训练快一点，那最后慢慢那个 learning rate 减少，我觉得是不是就可以防止最后的震荡啊？就是最后震荡是因为学习率太高了，说不定是这样子。但如果只看图的话，就是最后一张图，我是觉得还 OK 耶。
我们试试看这个 scheduler 的这个方法。对，而且我们都已经写好了，我们就直接试就好。Go。这边的话，我还是加一个 option 好了，就是要不要 schedule。在这里再加一个 use cosine， 怎么写比较好？然后 a decay 这样子好了，这样就是要不要把那个 activation 那边的 learning rate 用这个 cosine 减小。Use cosine a for activation sine learning rate decay。好，这样子如果我们有加的话，我们就有用这个 flag， 我们就用 schedule 了，那没有就不用这样子。If upper params， 我加一个 use 好了 ，use learning rate a decay。如果要 use 的话，我们就这样子，然后 return 这一串东西。那如果没有的话，就 return 前面这个就好。OK， 那这样子就是我要加一个 flag， 让它可以有 decay。好，那这边就 use learning rate a decay， 这样加上去，然后我们把这个实验的名称改一下，我加一个 decay。好，那剩下的是一模一样。来看一下这样子的结果。同时我们也可以侦测那个刚才写的 learning rate。对，这边大家就可以看到说，这个 learning rate 的那个 net 的部分，就是神经网络的那些全连接层的部分，它的 learning rate 始终是一样的。那这个 activation 呢是一个 cosine 的这个余弦波慢慢的递减。对，一切如我们所料，一切都在我们的计算之中。OK， 那接下来就是看最后会不会成功，能不能成功防止震荡？等一下，那为什么一开始就这么大震荡啊？等等，为何？它一开始就超大震荡这是正常的吗？刚才没有刚才没有，现在有。GG， 我们不过加了一个 cosine 而已为什么它的震荡就变这么大？感觉这样不行哦。看一下图片长什么鬼样子。图片也真的长个鬼样子，变成鬼之狐狸。这样子不行所以刚才那一次是运气好咯。就说刚才那边没有震荡是运气好吗？然后我再试一次把这个 learning rate decay 拿掉，看一下。这一次不要 decay， 就理论上来说会跟刚刚做的结果差不多。名字没有改回去。好，先把名字改回去，要不然怕大家误解。刚才是哪一个 ？decay 的1是错的。我们把这个名字里面的 decay 拿掉。好，我们再看一次。这个是刚才的
这个水蓝色应该要跟水蓝色的曲线差不多才对。对啊，这一次差不多啊，而且没有那种震荡的情况发生。所以是 cosine 不好咯，怎么可能？cosine 不就把它减少而已吗？减少造成的影响那么大吗？还是 cosine 不好啊？有这个可能吗？如果我们用一个别的呢？会吗？好奇怪哦 ，cosine 有什么不好的吗？那现在就很稳定，虽然说曲线跟刚才不太一样。等等，为什么？我们不要用 cosine 试试看。我们不要用 cosine， 我们用，比如说就 step learning rate 那个 step LR， 我来查一下那个怎么写。step LR decay the learning rate 是 multi step 啊？哪一个？应该是这个。我们用这个 multi-step learning rate decay， 就是它是当你到达你指定的 epoch 的时候，它的那个会 learning rate 会下降。我们试试看这个，对 ，step LR 应该也是可以。但这个的话，它可以指定多个，想试试看这个看。然后 optimizer， 然后第二个要指定的是 milestone， 比如说我们有训练1000个 epoch， 要不我们就500的时候跟750的时候各减一半，500、750各减一半，然后伽马等于还是减0.1啊，1/10，我们这样试试看。就是500个 epoch 跟750的都除以10，这样看它会不会比较稳定？好，我们试一次。然后这个 use learning rate decay 这样子。好，我们试一次这个 use learning rate decay。好。哦，对对对，你发现？但也没什么好发现。对，我在日本没错，有在日本工作。对，这一次的话就没，这一次还在这里。这一次就没有，一开始就是常数的那个 learning rate 嘛，所以就没有那个震荡。好，我们接下来就等到500个 epoch 跟750的时候，看看会发生什么事吧。羡慕，你也想来日本吗？你有什么想来日本的理由吗？觉得这里薪水比较多，食物比较好吃之类的吗？还是喜欢日本的动漫？我看这个可以先关掉了。好，我们慢慢等待。希望这一次那个 learning rate decay 可以起到一点作用哦。我去倒个水。
哦，圣地巡礼哦，你也是动漫的吗？还是其他方面的？能去工作也不错。我记得你说你是做音讯的嘛？你现在是在做怎样的工作啊？具体来说，我们可以交流一下那个研究内容。我是在做图像处理，前一个工作是在做自动驾驶，现在的话比较不一样，刚换工作，4月的时候刚换工作，现在在做一些跟人脸，也不是人脸，就是那种卡通人物的脸辨识相关的。你现在是软体工程师哦，所以这个是你的兴趣这样子吗 ？Deep Learning， 等等哦，我们看一下。这个前面为什么就差那么多啊？前面的 learning rate 明明是一模一样的，就这个 decay 跟刚才这个水蓝色没有 decay， 就是前面的 learning rate 明明是一模一样的，但是结果就差蛮多的。我是说 training 啦 ，training 就好很多，但 validation 差不多。但是我们还是看一下最后有没有那个才是重点。现在超过500个 epoch 了，超过500个 epoch， 现在那个 learning rate 减为1/10，大家可以看到这个 activation 的 learning rate， 按照我们写的那个 scheduler 已经变成10的负4次方了。对啊，这个直接飙高，但 validation 并没有特别高。我看一下，如果是固定为 0.1 在 train 的话，是这样子。这个最上面的水蓝色是，如果我们知道初始值是怎样的时候去设定，然后让它训练的话，得到的最好的结果。然后现在绿色是我们初始值设了一个比较糟的，然后但我们学习率设高一点，看它能不能收敛到那个最好的值。我们现在想要做这件事，但看起来这样并不太行。好，我们看一下最后的部分啦。最后刚才是有这样子的波动，现在如果没有的话，应该就 save 了。看，经过750了，所以这个地方又要再减为1/10了。对，这边已经变成10的负5次方了。这个 activation 的 A， 它的那个 learning rate。最后的图片结果，我感觉没有比我们那个初始值设成 0.1 的时候还要好，是比较糟一点。但图像看起来还 OK 哦，而且它没有。应该没有了吧？也没有刚才那样子暴动的情况。但收敛到的值就比较差一点，这个 validation。我们把最好的也叫出来看，最好的是这一个。用在一般模型效果不好，其实我也不知道应该都是尝试多个，看哪一个最好吧。我记得很多 Kaggle 的那个就是竞赛得奖者，他们都会用这种 cosine 的 scheduler， 就说用这个之后效果又更好一点。所以我觉得还是会看那个任务是什么。然后看你的神经网络构造之类的，好吧？那得出来的结果是，然后我们现在先比较有 decay 跟没有 decay。有 decay 它是
就最后的部分没有这样子的波动，而且最后的 validation 的分数也比较高，所以应该是要加学习率加大，然后加 decay 比较好。我们把这个 decay 跟这个来比也是一样，就是你虽然初始的那个 A 设的比较糟，但如果你让它学习率高一点，并且最后加 decay 的话，效果还是会比较好，但是就仍然会比你找到好的初始值的结果来的差一点，是这样子的一个结论。然后我们再试试看一些呢，比如说这次我们是相反的，比如说我们设 0.01， 刚才我们说 0.1 是最好的嘛，我们设 0.01 看看，就是差100倍，不是差100倍，差10倍，这样子呢，像我们知道 learning rate 设大一点，然后加 decay 会比较好，所以我们这一次也是用同样的设定。不知道跑到哪里去了，在这里变成负的嘞。哎呀，这个 A 变成负的，A 变成负的。A 变成负的，不会爆掉吗？应该说等于0或者很小的时候应该会不行吧？因为高显的这个它是有在 exponential 里面，那如果等于0，应该就不行了吧？但它刚才是从正的变成负的，应该有一瞬间会等于0。我负的也可以，但是就是正到负的那一个中间会有一些时候会等于0，那等于0的时候就不行。哇，它这个也不行，看这个结果就不行，变长这样子。好吧，所以结论还是初始的值很重要。如果你设的跟最佳值差太多，就结果会不好。那比如说我设成10呢，刚才是1还可以，那10呢？而且 0.01 会经过负的，那10应该是不会经过负的。我们看一下10设成10的话会怎样？在哪？在这。这一次就躺平在地上，看他的那个 PSNR 就是这样子，完全没有上升趋势，就是一条直线在那里抖动。其他的这些 A 也是一样，感觉就没有在变，有变0.000 0.001，变得超小的，笑死。好吧，这个感觉也不行，就是一条平的线。它的图片长怎样？我们看一下，图片就是一片荒凉。好吧，所以即使加大 learning rate， 然后加 decay， 它还是有它的极限存在。
就是你的初始值如果设的离最佳值太远，这样子还是没有办法拯救你。所以嘞，我们最后一个结果应该也是，就是三角形。然后是 activation 用不同的 learning rate， 但是如果初始值跟最佳值差太多，跟太大人会失败。对，所以就这样子吧。至少我们知道 activation 的那些参数去加以训练之后，得到的效果都比原本的好。但是就是初始的值还是非常重要的。对，所以如果是最后结果是这样子的话，那我们其实这个步骤也其实不需要去执行它，我们不需要再做一些什么那个不同的 learning rate 啊，或者是加 optimize， 或者是加 scheduler， 我们只需要这一步，就是第二步的时候多试几个好的 initialization， 结果都会比你第三步再尝试不同的东西还要好。所以我们其实第三步不用做它，我们只需要就是把 learning rate， 不是 learning， 把那个参数用成可训练，然后找一些比较好的 initialization， 这样得到的效果就会好，这样子。对，那我们第三步其实是不用管它的，只要做第一步跟第二步 ，initialization 做好，然后让它可以训练，这样子你得到的效果就会比原本的好，这样子。OK， 那我把最后这个删掉好了，感觉没什么用。调 learning rate 很麻烦，对，我刚刚调成就是10倍也是随便的，就没有一个特殊理由。我这边应该用这个除以2，就不要 hard code， 然后这个乘以3除以4这样子。好，但反正这个应该最后不会用到。好吧，那我们今天的实验就做到这边。结论就是刚刚讲的那样子，我们就加个可以训练的那个参数，然后让它跟那个神经网络一起训练，这样得到的效果就会比原本的更好。大概就是这样子。对，这个是对于所有的这些 activation 都通用的。好，那我们今天的直播就大概讲到这里。这个 coordinate MLP 在那个 neural fields 里面用到很多，所以这个也是最近流行的一个趋势。所以大家如果想要跟上流行的话，可以比如说看这篇论文，然后了解一下我的这些直播内容在讲什么这样子。对，然后最近的话就是会继续研究这个 Miner 这个方法，就是让图片的重现，然后效果更好，然后训练的时间更快这样子。对，这一篇的话我是大概已经抓到它中心的思想，并且已经开始实做一些部分，但它实际的演算法有一些感觉会算的比较久的地方，我可能要想一下怎么样把那些地方也就是加快速度。对，好，那大家还有什么其他问题吗？现在开放，虽然直播都是一直开放问题，就是还有什么想要觉得还可以再做的实验之类的？今天静云问了很多，也不是问了很多问题，留了很多言，谢谢你。其他人也可以多留一些言。也就是我
直播还是希望比较做这种做的多一点互动，就不要像上网课一样，就是只有老师在那边说话，下面人在那里听。换一张图，有我有换我的图片，笑死！这个给你们看，我在下午的时候训练的，但结果不是太好，比较宅的之类。这个是我的封面的图片，但有点大，可能没有办法一次看到全图。这个左边是原本图片的结果，右边是重现的结果。重现的结果其实并不是很好，还蛮糟的。说实在的，就是这个纹路的地方都模模糊糊的。对，所以我觉得，可能还是大的图片的话，没有办法用一个模型去把它训练出来，因为我们现在是一个 MLP， 就是4层的 MLP， 然后它要训练所有的像素，它的坐标都要对应到颜色，所以你的图片如果太大的话，你的一个 MLP 它的那个容量，它的能记忆的那个量没有办法太大，所以图片越大的话，效果理论上来说会越差，没错。对，所以这就是为什么会有这些方法，就是他把一些，比如说这种没有材质的地方，他就用一个比较小的 MLP 就可以涵盖大部分的区域。那这种比较复杂的地方，它就一个 MLP 涵盖比较小的区域，这样子。对，所以这个是我之后会实作的部分，然后看看能不能把我的这个图片复原的好一点。对，然后其实这个东西呢，我也有试过用。Hello, nice video, thank you Jerry Lai。我有试过这个 Instant NGP， 然后这个是最近最好的一个手法，而且速度也非常快。但它用到一些酷打的方法，那个我就不会。不是方法，就是那个酷打的程式，那我看不懂，所以没有办法跟大家详细说明内部的那个程式是怎样。但它下面的话，我有试着就是用这个方法去重现我刚才这张图片，那重现的结果就很完美，只能说真的很完美，就是图片几乎跟原本看起来的一模一样，然后 PSNR 有达到40，超级高。40的话，基本上你就没有办法看出任何差别。对，所以这个方法真的还是非常厉害，而且它训练时间我记得好像只要2-3秒而已，2-3秒就可以重现一个一样的图片，然后 PSNR 40。我这个训练了多久啊？训练了30分钟，然后结果还是非常糟。对啊。好，那我们就等到我实做完这个 Miner 之后再跟大家介绍。然后之后的论文介绍，就是之前很久以前啦，有观众推荐我一个叫做 Direct Voxel Optimization、Voxel Grid Optimization 的一个方法。当然，它也是让这个 Nerf 的训练时间加快，而且这个的方法它就没有像刚才那个 Instant NGP 一样用到比较复杂，对我来说啦，比较复杂的酷打的那个方法。所以这个的话，应该程式的话，我也是可以说一下。如果有机会的话，应该先讲论文，有空的话再讲程式的部分。对，那就大概是这样子。今天的部分就到这边。下一次直播如果对吧，周间的话会再继续有时间研究一下这些论文。那如果没有什么特别的结果的话，我们就礼拜5的时候会跟另外一个 VTuber 一起做程式的联动。那个我已经有发那个直播预告了，大家可以到时候来看我们写程式，就很简单的那种，不是深度学习。
就是像竞赛编程一样的。对，然后礼拜六的话就跟其他人一起就是密室逃脱，也是写程式的密室逃脱。对，那这个礼拜应该就那2个直播。好，那大家还有其他问题吗？对，今天感觉问问题的人比较少，还是说连续直播这种大家可能看的会比较累？我自己是研究，觉得很有趣，所以我可以每天做，但也是要有结果啦。就是研究没有结果，只给大家看写扣的，好像也是没有太好玩。今天的话是因为就是反正现在在放假，那个日本黄金周啊，我就上午就开始看这个 miner 看一看，然后突然想到，好像可以，我们来训练一下这个参数吧，然后就做了一个实验，就觉得看到结果就还不错，然后就想到了今天晚上这个突发的实验。Looking forward to the next video. Thank you. Yeah, hope you can join next time too. 第一次跟台蛮新奇的，欢迎你之后都来。对啊，就我除了程式这个 deep learning 以外，还有在做一些简单的，就是那种资料结构演算法的。如果你对那个有兴趣的话，我也可以推荐你其他写程式的 VTuber， 我有一些认识的，反正之后跟他们礼拜六写那个程式密室逃脱，你也可以顺便认识他们这样子。好，那 OK， 看起来大家没什么问题，那我们可以的，好的，那我们今天就先到这边啦，跟大家说声晚安，那我们礼拜5再会咯，拜拜。那个 Jerry 赖晚安，静云晚安，拜拜。拜拜拜拜。